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新一期的视频。近年来，随着旅游业的不断发展，各个国家都开始开发国内的旅游资源，以此带动经济增长。欧洲作为一个浪漫的地方，一直以来都颇受中国游客的青睐。即便是像斯洛文尼亚这样一个小国，也因为有着得天独厚的旅游资源，吸引着世界各地的游客。稍微了解过斯洛文尼亚的朋友应该都知道，那里的人最引以为傲的景点并不是布莱德湖，而是位于中南部地区的波伊托斯纳溶洞。这个溶洞是一处典型的喀斯特地貌，入口非常不起眼，但是进去之后却给人一种豁然开朗的感觉。波斯托伊纳溶洞作为欧洲第二大溶洞，它有着27公里的长度，115米的洞深，简直可以被称为地下王国。参观波斯托伊纳溶洞千万不要直接就步行，那样很容易走丢，一般情况下都是要乘坐火车到达洞穴深处再步行参观。整个过程是一种很奇妙的体验，就像是乘坐时光列车去到了地下世界。溶洞内部并没有五颜六色的灯光，只是使用了黄白两种灯光作为照明设备，力图将其最原始自然的面貌展现在游客面前，同时也能更好地保护洞穴内的地貌和生物。有一种溶洞物种长得十分娇俏可爱，身子纤细，有着乳白色的皮肤，跟娃娃鱼有点相似，当地人把它称为人鱼，视作洞穴的守护神。很多前来参观的游客都会买一些人鱼纪念品回家，这大概就是对波斯托伊纳溶洞最大的认可了。好了，今天就和大家介绍到这里，下一期会带大家去看更有意思的地方。欢迎大家点赞评论，喜欢我就请点击视频右下角的关注哦。